情。
在就是除了街头演出之外，真的可以办一场，因为我还没有办过，之前有跟朋友一起办过那种联合的，就是演唱会，但我还没有办过自己个人的小型的演唱会，小型的就好了。所以希望有一天，真的今年要完成这个目标。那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。如果真的办售票演唱会，会来吧？会。举手给我看一下。如果真的会，真的要办一场演唱会，应该好。这边是怎么样？路过的对不对？好，没关系。他们就这样，跟我什么事？哎，捧场一下嘛，好不好？好啦，谢谢大家。但我真的越来越有信心了。如果真的要办演唱会的话，希望这个票可以卖得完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